咱还真不是没怎么出过门的土鳖，尤其是对名山大川提供的这种观光车没少坐，可这真的是头一回上南岳衡山吐了个七荤八素。为啥非得来这儿？秦始皇说了，这儿特别美；汉武帝说了，这是我的枕头；宋徽宗都说了，来这个地方的人长寿；连这个南岳怀孕大猫都说了，你跑了2000公里，是为了来与我相聚的吗？可能只是有名，也没有那么好看吧。但是为什么还要出来呢？我们有时候到一个陌生的环境，才能逃避每天被人催被人追。站在这里只觉得天宽地阔，与大自然亲密接触，吹着它的风，听着它的声音，感受到它的呼吸，能暂时忘却烦恼吧。